我是菊航旅游特派员，我是哈哈大王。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我们的罗东嗨夫雀客饭店。那接下来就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的饭店吧，走。这饭店最大亮点呢，就是它距离罗东火车站只要30秒，那距离到我们最好吃好玩的罗东夜市呢，也只要步行5分钟的时间而已哦。好，接下来我们大家介绍的是我们嗨夫的这个201号房，那它是最基础的2小床的房型，那我们大家就去看吧。走进房间之后呢，给人最大的感受就是非常的明亮啊，舒适，然后采光非常的好。整体的装潢风格就是轻工业风。那我们再看到浴室的部分，可以看到的有免治马桶啊，跟卫浴五金都是大家熟悉的品牌，是 TOTO。你看，光是从这样几个细节就可以发现经营者对于自己的东西的用心。那接下来跟大家看一下我们房间的内容。其实我自己啦，评估一个饭店的好坏跟新旧，其实最好评估的是，你看它床头。我们现在大家都手机都离不开身，所以我们几乎睡觉的时候都会充电。所以你看哦，它在床头边上有没有插座？而且重点是它的插座是国际标准插座，所以不管是国内或国外的旅客用到这种插座，觉得哇，这个超贴心。然后你看这个很像工业开关的这个，其实是它的灯座，而且重点是它在床旁边。你知道我每次最讨厌就是我已经快要睡着的时候啊，然后就说哦你谁你去开灯，然后就踹我们的旁边的室友。你看它直接设在我们的床头，你看直接这样子是不是很舒服很爽？然后这样躺下去，真的超爽。而且刚刚饭店人跟我讲说，他们家这个床垫是特别定制的。你可以看到这个床垫，它的这个厚度比一般的饭店的那个床垫的厚度还要厚。所以这个我昨天睡过之后，真的觉得就是背完全不痛，我觉得是一个很状态非常非常好的床垫，推荐大家。然后再来呢，评估饭店的标准第2个是什么呢？大家有没有发现，其实早期的旧饭店的那个吹风机是挂在墙上，但是我超讨厌。那我们来看看他们家的吹风机是哪一种好了。这也太特别了，他们在桌上有一个洞我看看他们家的吹风机，你看这个呢，就是这个是叫什么平价版的 Panasonic， 这个是 Tesco 的，我家里面也有一个，而且这个是有负离子的，这个是在这个款里面比较贵的款式，然后很好吹。我就是长头发的女生，就是洗头发真的很讨厌洗头发，但洗头发一定要好的吹风机。所以你看哦，他们家呢不仅呢不是这种壁挂式的吹风机呢，而且是比较好，就是好版本的这个吹风机。你看这个设计感，真的我觉得倍儿棒。我们今天呢到我们昨天入住我们的雀客嗨夫酒店。那我们的早餐呢比较特别，它是在斜对角，大概走路2分钟吧，因为50公尺的那个同妈吉吃我们的早餐。它是一个亲子饭店。那既然呢他敢讲他自己是亲子饭店，那我们有评估的标准啦。我自己的对于亲子饭店的评估标准就是早餐一定要有香蕉，因为小朋友必吃的最爱的呢就是香蕉。然后呢，再来就是优格，这2个呢是小朋友一定要吃的，就它这2个都有，我觉得它是一个很合格的亲子饭店。那整体来说呢，虽然跟他们以前早期的每个人一个套餐的形式的精致感不太一样，因为毕竟要走到别的地方去吃早餐，但是我觉得最大的好处就是东西的选项很多。然后就是你可以吃很多的大量的蔬菜啊，蛋白质都可以依照每个人不同的需求来调整自己想要吃的早餐。然后我这个人呢，早餐就是喜欢吃卤肉饭，它的卤肉饭的那个材料也都蛮足的，你看有豆枣啊，然后肉松跟酱瓜，那就开吃吧。好啦，我们吃完早餐啦，我觉得开始跟大家大概讲一下我们就是吃完早餐的感受。
就是原本有一点小担心说，要从自己原本的那个饭店，就是我们的嗨夫走来这边吃早餐会不会很不方便？但是其实我吃完之后，我觉得有几个就是不一样的感受，就是第一呢，就是它的早餐就是如果我今天是住商务饭店来说的话，来这边吃早餐的应该是 CP 值超高，因为它的早餐的东西丰富度还蛮多的，而且我们刚刚吃早餐的时候，其实是已经9点半，要10点了。其实大部分一般这个餐厅在这个时候呢，补餐的速度就会变得很少。但没想到呢，就是那个餐厅的阿姨，就是还是一直不停的补餐，而且我觉得它就是素食的选项，我觉得还蛮多的。然后口味上我觉得很好，所以可以跟大家特别觉得说，虽然有一点点距离，可能最大的阻碍可能会是下雨的时候会有一点点麻烦之外，我觉得住商务饭店，然后来吃亲子的这家饭店的早餐，我觉得很棒，然后东西又很多。那可能就是在下雨的部分的时候呢，就会有点点小麻烦。不过我觉得以这个内容来说，我觉得是很 OK 的。觉得尤其是我为什么会了解说，他为什么会想要在这边吃的原因，真的很近之外，就是你看他这个环境啊，真的就是很亲子，然后我觉得就等于说是等于2次行销。因为如果我今天是住嗨夫这样子比较精致的商务饭店，那下一次如果我家人或者是有要家族旅游想要来就是住好一点的亲子饭店的话，这个绝对是一个很好的选项。我就会想说，下一次呢一定要带我们的家人来这样的亲子饭店来玩，然后来住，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选项，给大家参考咯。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宜兰最后的秘境南山部落、罗叶尾溪以及迷雾森林，是台湾珍贵的樱花公吻龟的保护区。如果没有当地人的带领，一般人真的很难找到它的入口。它的入口位于宜兰跟台中的交界处，在思源垭口的附近，是一个非常不容易发现的管制入口。在这边也特别提醒大家，这是一个生态保护区，如果没有经过申请，是不可以随便进出的哦。走进迷雾森林，真的会让人感受到有一种非常像进入阿凡达世界的感觉，因为它的原始地貌几乎没有被破坏过，所行走的步道也是前人手走出来的猎人小径，然后烧作神灵所形成的。随处可见到在树上倒挂着的是松萝，这种植物的生长要在非常干净的空气跟水源才有办法生长下来。沿着罗叶尾溪，在迷雾森林中慢慢的欣赏美景。如果幸运的话，还能够在溪流中不经意的发现我们的山中精灵樱花钩吻龟哦。到了下午，雾气慢慢笼罩，看着水汽轻轻的落下，但一个转身之间，它又消失殆尽了。也许这就是迷雾森林迷人的地方吧。喜欢我们的行程，可以到官网搜寻更多的资讯，加入官方的赖群组获取最新的优惠哦。